好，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个最难治的一个支气管炎哈，叫做肺阴虚热型支气管炎哈。那么我们的脏腑里面，每一个脏腑都有阴阳哈，肺有肺阴，有肺阳哈，心有心阴啊，也有心阳啊，肝也有心阴啊，有肝阴有肝阳哈，肾也有肾阴和肾阳哈。这些阴阳的概念的一个脏腑里面分阴阳呢，就是它是一个古代的哲学家哈，就是古代的哲学家发现的哈。然后这也是哲学里面一个认知哈。西医呢，西医怎么弄？因为西医是一元论啊，西医它是一元论哈，对人的疾病的这叫一元论。一元论哈，就是世界上一定有个唯一的原子或者分子哈，分子原子，他一定觉得这世界上绝对是有一个唯一的物质组成哈。但是呢，现在已经推翻了，就是现在的量子力学已经推翻了它不是这世界不是由单一物质，就是不是它的最核心最底层的不是由单一物质组成的哈。那我们中医呢就在这个地方呢，对它的认知呢就是比他们还2000多年3000多年前哈，比他们还先进哈，他们就叫二元论哈，我们中医叫二元论。什么叫二元论呢？什么叫二元？就是世界任何东西都是由阴和阳组成的，比如说然后它维持一个系统的稳定哈。所以西医呢对于疾病的认知可能都是错误的哈，而我们中医的认知的疾病可能是正确的哈，我只说可能哈。那么二元论是什么？就是宇宙有正宇宙和负宇宙有正面一面就有反的一面，就这种肺阴就是这种阴阳的概念哈。那么我们来看看什么叫肺阴虚热。肺阴虚热是指肺经虚阴虚然后肺阳亢盛一种状态哈。那么肺经阴虚，那么肺经的什么叫肺经阴虚呢哈？我们看这张图。我们看这张图哈，那么一个正常人他的体内是二元论就阴阳是二元论。那么我们就在临床上，面呢就怎么看待这个阴和阳的哈，就是平衡状态哈，就是人的比较提供热气就是比较温暖的哈，就提供比较温暖的就是阳哈，然后这个阴呢是寒冷的一面叫做阴哈。那么阴和阳之间呢保持平衡，所以人就保持在36.5度哈，所以人是恒温动物哈。那我们看看了，就叫阴盛则寒，就是这个阴的部分是不是多于这个阳的部分呢？就叫阴盛，盛就多的意思哈，茂盛就是阴盛则寒，就是阴的部分看到吗？比较多了，对吧？然后它多于阳的部分呢，它就干嘛？是不是它就这点的阴气就多于这个阳了，对不对？好，那么这个地方呢，阳盛干嘛？则热，对吧？阳多了部分它就热了，因为按道来讲，它这个阴和阳它是干嘛？它是平衡的。那么你这个地方阳多了出来，那么阴它就干嘛？它就少了，对不对？这个阳它就多了，所以它就会干什么？它就会发热，对吧？那我们就看阳虚则寒，这个阳是不是减少了？阴是不是多了？但这是一个虚的状态那么它就会干嘛？则寒，它就会寒，对吧？这个呢，阴虚则热阴虚则热阴虚的它就热。所以呢，人体那么到底这个地方人体里面到底什么是阴，什么是阳哈？比如我们肺来讲哈，肺它就是这个温度了哈，它就不热哈，它就这种温度36.5摄氏度吧，就这种温度哈。OK。那么我们看一看了，如果这个阳的部分，如果我们什么叫阴虚呢？比如说哈，如果那个肺它不是有多余的火吗？对不对？那如果你肺热，它长期肺热不好，那么它一直在这个肺这个地方，它是不是会灼烧那个肺的阴液？就是津液，中医讲叫津液哈。那么会导致这个肺的津液，就是它的水分会干嘛？它的水分会减少。那么它水分一减少，我们把阴的部分，就是肺的津液，就是阴的部分，那么它这个阳就会增多，它就会热，所以它就会产生一个热就叫阴虚则热一种状态哈。我们讲肺而言哈，我们肺那个特性我们肺呢它是一个胶胀就是很娇贵的胀，如果肺阴虚就是肺的津液不足了肺的津液不足。那么中医的津液到底指的是什么？它是很泛的概念是很泛的概念那么你怎么知道那你怎么知道这个肺的津液不足呢你怎么知道肺的津液不足？很简单比如你咳痰的时候干咳无痰了，就你干咳无痰了，然后呢或者是干嘛？开始，因为肺如果它可以长期的咳嗽，一直咳的话，它的肺它没有充足的津液没有充足的津液去濡养那个肺的话，它就会一直咳那么这个阴就是肺的能用的津液部分，就是肺的它的津液部分，就是能被肺的营养物质如果肺的营养物质缺少呢，它就会干嘛？那么它就会出现多余的热，它就会咳血比如说肺结核说肺结核在咳血，中医就认为干嘛？它有热它有热，阴的部分减少了。阴到底是什么是阴呢？就是能濡养这个肺的细胞、肺的脏腑的这些精微物质叫做阴如果这地方减少了，那么阳就会多了，它会咳血它会咳血。然后大家看了阴虚则热，对，它就阴虚干嘛呀？则热，对不对呀？阴虚它就会热我们看，那么我们再同样打开这张图这个。所以肺阴是不是这个地方肺阴亏虚那肺火就会干嘛？滋盛，对吧？所以导致肺部功能异常。OK， 我们看看它的咳嗽状态是怎么样子？它会声音嘶哑。为什么嘶哑？是因为肺里面有津液去濡养，它就会声音嘶哑。喉咙会干嘛？喉咙会干燥喉咙会干燥，有这种口干咽燥为什么会口渴吸引呢？因为有热，对吧？然后肺又缺少了什么？缺少津液，所以就干嘛？口渴吸引那么 OK， 它会干嘛？胸闷气短。为什么会胸闷？就为什么气短？因为肺阴，我们讲的这个肺阴指的是什么？这个肺阴呢，就是能濡养肺的精微物质。肺阴比如说西医里面就会选什么是血红蛋白是吧？血液什么白细胞这些一系列的东西我们就说能为身体所用的有形的东西都叫什么？这叫阴的部分这叫阴的部分。它为什么会气短呢？因为
你没有物质去濡养那个肺了，对不对？然后它肺的功能就会干嘛？就会减弱，就会呼吸就会干嘛？就气短啊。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它会咳痰，那么痰黄稠厚，为什么痰黄稠厚呢？那么你是不是你阴虚就会有热？它一直有热那个地方，它是会煎灼更多的干嘛？更多的津液。煎灼更多的津液呢，那么肺的水分的津液是不是又减少了啊？我说的津液这种水分呢，这种水分就能濡养这个肺脏的这种精微物质。那么你这个痰黄稠厚，是不是你那个也有热也在煎灼那个痰液，没有错吧 ？OK， 那么痰量多不多呢？一般来讲呢，痰量会少哈，一般痰量会少，并且干嘛难以咳出哈，难以咳出。我们看啊，为什么体力不佳？为什么精神匮乏？因为那个肺啊。有那个肺阴虚了嘛，对不对？所以它的能濡养肺的津液少了，所以它的功能会干嘛？会减少。那么舌质红、少胎或者糊胎，舌质红代表可能有热，对吧？那么那层胎已经没有胎了，或者无胎啊，舌面干燥，就是我们中医认为舌面那层胎啊，舌面那层胎就是什么？就是先暂停。好，我们看这个舌象哈，那么这个不是干嘛？这不是舌质红，也是淡红色啊，这个颜色也是淡红色，但是它出现了什么？少胎或者无胎哈，就是我们中医认为这个胎就是人的精微的部分啊，就人体的精微，人体的就是能濡养人的五脏六腑的这种精微。当舌苔少了，我们中医叫做阴虚哈。中医的阴虚就是能濡养人体的营养物质啊，叫做阴哈。那么现在是不是少了？好，现在少就少胎或者无胎，这就是干嘛？就是胞胎，看到没有？没有胎了哈。然后舌面很干燥，那么就水分为什么会舌面干燥呢？因为缺少水分，对不对？所以它舌面就会干燥哈。OK。那么这个脉弦数哈，那么脉象不一定会呈现多种脉象哈，所以这个脉有时候不管它，所以你看那个人咳嗽说他长期的咳嗽，咳了1-2年，然后你看这个胎出现了波胎哈，然后他基本上然后他声音有点嘶哑，因为他有时候长期咳嗽啊，他喉咙没有水分了，一没有水分了，他的声带缺少水分了，所以他声音就会干嘛？他比较嘶哑哈。那么什么叫盗汗呢？他为什么叫发热盗汗？因为我们有没有看到刚才有没有看到那张图叫做什么？阴虚则热。那么阴虚则热，那么体内是不是阳气会多哈？那体内阳气多了，热量多了，那么它会把那汗给干嘛？逼出来啊，它就会逼出来。好，尤其到晚上的时候。你睡觉的时候呢，他的汗呢就会不自觉的出来了。那我们这种叫盗汗啊，再说一遍哈，因为晚上睡觉的时候，你就会感觉烘热感啊，就有种烘热的感觉。然后你睡觉，它就出一身汗，然后就是在你睡觉的时候，你不知道的，它就出来了，它就产生了一个盗汗啊，你不知道的，所以我们叫盗汗了。它会发热，为什么会发热呢？这也叫烘热哈，有种烘热感，就是因为它干嘛？它津液少了，我们看这张图哈，看这张图哈，这张图是不是它少了？是不是少了？所以它就干什么？它这样是少了，这个阳是不是多了？阴是不是少了？所以它干嘛会发热？就叫阴虚则热，就这个道理啊。好，我们再看一下，好啊，在人体内哈，肺脏的功能是宣发清气，肺经与这个肺与气管，肺啊就是肺啊，肺经与气管支气管当相连哈，肺主皮毛，对外部的邪气有防御作用哈。大家看啊，那么肺经与气管支气管相互连接哈。我们看这张图哈，我们看这张图，上节课我们说过它这张图啊。好，我们看那个肺经这张图，是这张图啊，是吧？这张图啊，肺呀，就是肺经的循行路线哈。那么肺它是不是有支气管？这些支气管都在这里啊。再看啊，肺，那张图就是最开始那张图哈啊，就这张图哈，肺啊在这里，那么它与支气管相连哈。那么也就是说，如果肺阴虚了，同样它也会影响这气管这功能哈。肺阴虚了，它同样会影响这气管这功能哈。只要出现肺阴虚这种症状，它是一种损耗性的疾病哈，它是很长期的，这种损耗性疾病你治疗起来是很困难的哈。所以当你碰到这种长期的咳嗽啊、慢性咽喉炎这种啊，所以治疗的时候一定要干嘛？不要太自信哈。有时候你用药都不一定有结果啊。好，我们继续，稍等一会啊，这个有点长。好，这个哈，好，他咳嗽是为什么会咳嗽呢？这个地方为什么咳嗽呢？就是阴虚肺热导致肺经失去濡养哈，或者润滑，变成咳嗽。因为肺它一缺少水分就咳嗽了。如果它不缺少水分，它正常的它就不会咳嗽哈。OK， 那么咳嗽的时候，肺部的热量会上升，导致咳嗽加重。为什么呢？因为为什么？因为它肺有热哈，肺部有热，你咳得越久，它会把那个很耗那个气哈，会很耗那个气哈。然后一很耗气了，它就肺它一有问题，它会咳嗽，它就像一个人他有委屈了，他就会哭出声一样哈。那么咳痰哈，咳痰呢，就会肺阴虚，会导致痰液分泌量增加，因为它是一种自救反应哈，因为你有热，那肺的它就想干嘛？它就想增加更多的濡养去灭掉这个火啊。但是你根本就没有多少津液了，你没多少津液，没到水分，这个肺没有多少水分了。然后呢，因为它的火热比较多，它就蒸干了那个肺的津液啊，所以就会干嘛？会导致干嘛？所以那个痰啊，它就会增加，然后咳痰粘稠，难以咳出哈。那喉咙痛哈，因为为什么呢？为什么出喉咙？因为干什么？肺有热哈。好。发热也是这个原因哈，因为肺有热会出现发热就烘热哈，那么这个原因我这里看一下就知道了哈。那么我们常用的中药对于肺阴虚的咳嗽的中药第一是石斛哈，那么就石斛很贵啊，现在很贵啊，石斛就长这样子哈，它就会滋阴润燥啊，肺热的时候它就肺阴虚导致的咳嗽呢就可以用这种石斛这个药哈，石斛啊。那么西研究表明呢，这个石斛有抗氧化、抗炎、抗病毒、调节免疫降血脂，这种石斛很贵啊，一般很少开啊，除非经济条件比较好的我才会开选石斛。那么安全用量在10到30克这个麦冬也是干嘛？肺阴虚的时候可以用就它也干嘛？它可以滋阴如果它可以滋阴
那么我们一样可以用麦冬啊，那么这叫麦冬的样子啊。桔梗它可以化痰，对吧？我们这个说啊，它可以清多余，它可以清多余的热哈，它可以清掉多余的热，又可以把那个痰干嘛？就是它可以润一下肺啊，润肺止咳啊，它可以给那个肺啊添加一点津液，然后又干什么？然后可以然后补充肺的津液，它就可以然后又可以促进那个痰的排出哈。那么苦杏仁也是哈，它可以干嘛？它可以去掉那个多余的痰液啊，去多余的痰液，就杏仁。这样子啊，这杯我们之前说过了，它可以干嘛？可以清热化痰，它可以清热，它可以清掉那个那个热，它可以清掉一下哈，然后可以润肺止咳啊，这就是这个百合也是一样，百合一样润肺止咳哈。那么百合啊，这就是百合的长，叫百合啊。那五味子哈，因为呢它长期的咳嗽啊，它长期的咳嗽呢，我们要收敛一下肺气啊，所以它有润肺止咳啊。那么我们五味子同样有润肺止咳，它有干嘛？收敛那个肺气的功能，因为长期咳嗽很耗气的，所以它一样可以止咳这种啊。那枸杞子啊，就是滋补肝肾，具有补肝明目啊。一般来讲，这个长期肺阴虚呢，我们也会用点枸杞子啊。用点枸杞子呢，滋阴啊，它可以滋阴补肾啊，它可以滋全身的阴啊，肺阴啊、肝阴啊、肾阴啊，它都可以补啊，就这个滋阴。然后牛蒡子呢，一样，它可以清那个肺热啊，因为肺有热，不管是阴虚热还是怎样子的话，你要同样也要利咽，一样给它清掉一些肺部的热量啊。还有这地骨皮啊，地骨皮也是一样啊，地骨皮也是干嘛？滋阴干嘛？润燥就是滋阴，它可以添加一些津液，然后又可以干嘛？就是滋阴，就是滋养这水分啊。OK。好，大家看了，那我这个对于肺阴虚的咳嗽该怎么治呢？肺阴虚的咳嗽支气管炎，你看了有没有用石膏去热，对不对？要用麦门冬滋阴，对吧？滋阴清热，对吧？麦门冬它可以滋阴清虚热，然后它可以滋阴清热。我用石膏也可以清它的多余的热啊，我用石膏也可以清除它多余的热。我再说一遍哈，这个地方，这个阳阴虚得热，那么我用石膏也可以清掉这个多余的热啊，也可以清掉啊。那么我同样可以滋阴哈，因为这个热一直存在的话，它一直会灼烧这个津就是肺的津液哈。那我们要石膏我们可不可以用石膏清这个多余的热？可不可以？也可以，对不对？然后就补充一些用麦冬啊去补充这个阴液也可以哈。就是石膏是暂时用一下，就是先缓解下去，就暂时把这一部分热给去掉啊，就暂时给去掉这个热啊。那么芦根、五味子啊、黄芩这种也是清热的啊。那么我们看六味地黄丸，来大家看了，那么这种的话我们就很少用了，我们就不用了哈。好。大家看这个天王，这个啊，大家看没有啊？那么这个我们再看这个药哈，这种药就是熟地黄，它可以滋阴哈，熟地黄它可以滋阴。如果你长期的咳嗽，我们可以放点熟地黄啊，因为中医认为你长期的咳嗽必然会影响那个肾的啊，就会倒那个肾气哈，就是会叫金生水嘛。中医认为我以后再说金生水的问题，就是如果你长期咳嗽，你可以加点熟地黄哈。那么你看沙参这个地方是补下肺阴，麦冬也是补下肺阴，百合也是对吧？桔梗也是对吧？五味子也是连肺止咳哈。再看这种处方啊，黄芪它用黄芪干什么？用黄芪补那个肺气啊，因为你长期的咳嗽，它会很耗那肺气，所以我们用黄芪去补肺气，用熟地黄呢去补下那个肾阴啊，党参也是补下那个肺气啊，麦冬治的滋阴啊，白术也是白术的作用是干嘛？健脾补气啊，健脾那就补下肺气啊，茯苓也是啊。那么这个处方就是益气养阴组成，就你看它们组方的不一样哈，就是燕窝也可以干嘛？燕窝也可以滋阴啊。那我们重点讲一下这种处理方法。那我们按照上面的理论的话，我们是不是一般都会用这种处方啊？是不是一般会用这种麦冬啊，是吧？那芦根清下肺热，石膏这种清下肺热，五味子敛下肺止下咳。那黄芪呢就干嘛？清下肺热啊。一般来讲能开出这种方子已经很不错了。但是呢，如果能兼顾到脾胃哈，这个地方能兼顾到脾胃，因为中医的理论认为呢，人的肺气来源于脾哈，人的肺气来源于脾的运化功能，因为你长期的咳嗽，如果你长期的咳嗽啊，你一定要去补那个脾哈，补那个脾之后呢，肺气它就会有，所以会用黄芪30克啊，党参15克啊，然后白术9克，这都是健脾，还有茯苓9克，都是健脾的。然后呢，放点麦冬，看没有？养肺阴，对吧？养肺阴，因为有时候为什么那个虚火一直去不掉？大家看了，说明它这个地方阴虚了，阳看没有？阴虚则热，对不对？这个地方阴虚了，它就热，所以你长期下去的话，你一定要补那个肺气啊，然后通过肺气啊把这个人的气给补回来哈，就把这个人体这个整体这个气给补回来了。我们一般来说呢，就是如果你长期的这个这种慢性支气管炎啊，或者慢性咽喉炎啊，你一定要配一点健脾的药哈，一定要配一点这种健脾的药，然后配点熟地，因为久咳会伤肾哈，这种久咳伤肾啊。那么这个处方呢，它就比较干嘛？它比较就是符合中医的医理哈，但是能不能治病，能不能治好病又是一回事啊，那这个我再说一遍，它这种治病方式是比较符合中医的医理的。它的医理在哪个地方呢？对于慢性的支气管炎、长期的这种肺阴虚这种咳嗽，用黄芪、白术、党参啊、茯苓这种健脾。有了脾气之后，就有了肺气，有了肺气之后呢，它就能干嘛？它就能修复。有了肺气之后呢，它就能修复这个阴的部分啊，有了肺气之后，它就能修复这个阴的部分啊。因为你长期的肺阴虚呢，肺本来就很虚弱了，所以你要补充脾气，然后通过脾气干嘛？去补充这个啊？因为我们中医认为肺气是通过脾脏，是通过脾呀，它的那个生化资源来的哈，所以一定要补那个脾气哈。因为长期咳嗽呢，会导致什么？会导致肾虚，所以要加点熟地黄啊。那么这几味药呢，去处方它比较严谨，但是能不能治好病另当别论啊，好，我们再看看燕窝、百合、冰糖水，就燕窝也是可以润肺的，润肺；百合也是润肺哈。好，这节课我们就上到这个地方，谢谢大家。